我们现在是休息一段时间。Ace Jack, the best hand fold in a flink here. 我们可以看一些 highlight， 也就是精彩的一些牌局。Gonna make the call and Lam actually get in really good here. Yeah. Value. Yeah, flink was hoping his opponent had a hand like Ace King, Ace Queen.Good hand to gamble with. Yeah, they're both really good preflop all in hands. You'll see people play Jack 9 suited, 10 9 suited, and Jack 10 suited play as if it's Ace King, what you're normally used to in regular hold'em. It's a bad card for you. Yeah, Flank's going to need a straight to chop it up. 74. Ben Lamb's going to win a good amount of chips there.Now, I believe these events are unlimited re-entry. So you will see people being extra splashy, I think, right now. It's like, yeah, let's build a stack. Now, King 10 offsuit, I think it's not really that good of a hand in this game. It's just...You know, it's just a lot of middle stuff, right? And what you're hoping for a queen jack on the flop and ace. I can see it both ways. Calling. Well, he's actually going to limp shove here. Wow. Are there any cameras? Huh? Are there any cameras? That's really aggressive. Yeah, I would say. What's that? RFID. This is not common. No, but it's really cool that he recognizes the limp all in situations. I really like that sort of aggression. Yeah, so he's in big trouble here.Ace King suited, dominated. I mean, with King 10, your opponent would call Ace like King, Ace King, King Queen, I'd say generally. Divorce flops an inside straight draw. 34% to win outright. They could chop if another club comes on the river. Okay. Oh, there you go. Nice. He got bailed out there. So, okay, maybe I won't do that play again. Nah, I mean, there's nothing wrong with that. If your opponents are the type to punish limpers, then reshoving these types of hands certainly goes, yeah, raise call of like ace nine. Like, just seems absurd, right? Yeah. Well, it's a double gutter, actually, if they have 10 9. Yeah, 10 9 would be the most ideal hand.Ivan here, bottom set. Actually thinking about it a little bit. He's probably thinking, man, I got a set. But I really don't think my opponent is ever bluffing here. And to be fair, that might be true. Yeah. I mean, if Ivan can lay this down, this would be super sick. Yeah, it'd be insane. Because you also still have that in your mind. Well, he could have a straight.But if he has a straight, I can always make a full house. Yeah, I think Ivan's just like, you know what? This is the smallest stakes tournament this series. Let me just go for it. Yeah. So he does make the call. 1-6 left in the deck. Doesn't get there.So this is event number one. It's a bit of a warm-up event. It's a big buy-in, actually, $32,000. Hiya. Set over set. Hiya. All right, so just 99.8%. OK, it looks like 100% now. So Pogorski putting another bet here. It's a very small bet. It's pretty much designed to try to get like
pocket sevens, eights, nines to fold. And once he sees Bozykowski call again, I think he's going to realize what's up. Yeah. Oh, actually makes still makes a boat. It does make a full house. If he fires again, he's pretty much saying, I got quad jacks. But yeah. Bozykowski's got the one with the jack. He bet pretty small on the turn, so I think he can definitely give Bozykowski some credit for some like nines, eights, sevens still. So yeah, I like to check because you do beat those hands in case your opponent did hero call you on the turn. Exactly, yeah. So Mikita here is trying to think, okay, do I bet small, trying to get like some kind of hand to call, or do I try to get really greedy, trying to get like an ace to call? Would my opponent bet an ace on the turn? That's what he's thinking about. And would he check the river with it? Yeah. And I like the small bet here. He's pretty much figured, this guy doesn't have a jack. He doesn't have an ace. Let me try to make him bluff raise me. Really good instant fold there by Pogorski for that price, by the way. Yeah, it's, you know, it's good to be confident in your game. Like, just perfect card because the flush doesn't get there. Yeah, exactly. So Ben Lamb. I mean, he loves this full house. He's ten. Just 10,000. Just bet 10,000. My thought here for Ben Lamb betting so small is thinking, Divorce never has a straight because he would just bet the turn. Yeah. So he's hoping he gets hero called by like the case jack, some like ace queen. Some 8-9 maybe? Yeah, or maybe make his opponent... I don't think he's going to fold jack. He's just like, oh, I induced him because I bet so small. Yeah. I mean, Ben Lamb knows his opponent can definitely have a big hand like queens here or like aces, you know, ace-jack. Then but sometimes when you bet so small, you're like, oh, man, did I induce him? You know, it's definitely not a fun spot here. Yeah. Yeah, I mean, if Ben Lamb can fold this, this would be amazing. Yeah, that would be very, very impressive. Especially, I think the key point is there, what you mentioned, is the fact that he bets small himself. That makes it so hard to get away with because he has a much stronger hand than he's trying to represent. Yeah. Because it looks like a block bet with, like, a king, right? Like, and... to be fair, a lot of these players would make a move when the board pairs and try to bluff you off of something. Yeah. I mean, what if somebody has ace-10? So I think... You don't have any cover, too. You have 80, 81. So some things, maybe Ben Lamb thinks about, okay, how much does Divorce play short deck? Is he that sick to make a play in this game type that he may be less experienced in? Yeah, but you know, he's a really, really, really good No Limit Hold'em player. They make some sick moves when they don't think they're going to be winning with just calling. Ben Lamb just talking to himself like, okay. When you're in this situation, you're always trying to think, okay, what kind of hands my opponent would bluff with? Wow, that's an amazing fold. That is incredible. That is incredible. They were 50 antes deep. Mm-hmm. That's just incredible. Wow, Ben Lamb just...
好，十五分钟的休息之后，我们现在又回来。我们直播现场是济州神话世界，然后呢，我们现在是短排25万买入。现场比赛第一轮，然后我们这一周会给大家带来各种买入的比赛，包括200万港币买入的主赛。然后我们也会看见世界各地来的最顶级的一些玩家。那这边我们看见蓝色桌是 Isaac Haxton， 筹码领先40万左右，然后呢接着就是 Daniel DeVoris 29万6千，然后呢我们看见这是 Sam Greenwood， 他也刚坐下进入就是这个比赛，有可能是再次买入了。现在还是比赛还剩两个五人桌，那这边我们看见前面位有四位玩家做了一个 call， 是7-7、7-9跟 K-9的牌，然后呢我们这边 Sam Greenwood 他是 A 圈，然后就选择 all in， 那他这边里面有很多 dead money， 对对对对，底池里面死钱非常多，对，而且他这 A 圈的起手牌算不错。We got all in three ways: kings, jacks, king queen suited, and king queen suited one. 然后拿下底池16000。这个动作是非常正义力的，所以说你现在发现，其实我们已经看到很多次在庄位拿一些就是不错的牌去 squeeze all in， 拿足弃牌率。是。对。Oh. 这个动作，而且只有庄位能做，这就是为什么我说庄位是要你可以 squeeze 更激进。对。因为就是在这个游戏当中，你根本不需要再去担心小盲跟大盲了。对对对。对，因为他是翻牌前是最后 action 的一个玩家。这就跟长牌不同的地方。那现在有红桌的 action， 我们这边看见Kadigalski 99跟 Fish Makita 对上的是 A 圈，那发出来是圈圈六，三条圈一下子就远远的反超了99。但99这里很有可能还要再扣一条街，下注15000非常轻。那 Patagowski 又再次跟他的Nemesis 对上了，就是 Fish， 而且牌力又一次被压制。对，他就这一整天都打不过这个 Fish。对，就有的时候你会发现，哎，就是这样子一个人，就哇，我真的碰到他，我再也不想打。是是是，你就桌上就这么一个，就是每一次你跟他进池，他总是可以赢你的一个玩家。就莫名其妙，哎，怎么我进他都能进，然后每次他都比我大。对，然后你会觉得对方在针对你，但是实际上就是对方也有牌，正好凑巧。对，然后每次发出来翻牌后都是比你强。对，特别有意思。这里在他拿99在前置位过牌。这里就看 Fish 对他的解读是什么样的牌力，下注什么样的尺度。对于高手而言，合牌的下注尺度也很重要，因为你他这里下了一个很重的注，78000。他几乎是满坡 size， 对，几乎是一个满坡。这里是成功的拿下底池，
可以看到牌手对于自己肢体的管理都还是比较谨慎的。这边 Michael Watson， UTG 直接 fold 掉了勾七杂色，这两手牌都是在后百分之五十的一个范围里。但这里他 Hijack 拿到了70同色，选择跟注。你看后置位一样的牌就是可以玩，前置位一样的牌就不可以玩，这就是位置的。对。啊，然后又吃到了一个空，就是宽很多。对对对对对，然后又吃到了一个 squeeze all in。对，叫 Ivan 在庄位可以，对，经常可以做这种动作。是，拿到 A 圈。对，不错的手牌。那这边应该可以挺顺利的拿下。然后这边呢，我们看这个 Wei Lim， 因为他这个位置的话，其实是可以 call 的，其实是可以 call 的，因为对手只有38K， 只有 38K， 他这里几乎可以拿一个，就可以 call 65%的范围吧，他 call 了，他 call 了，你看，即使知道自己落后，他知道自己一定落后，但是还是得去保护自己的，保护自己的权益。这勾七，但是我觉得，哎呀，真的是我拿勾七，我觉得很难抠得动哎。啊，没有，这里基于数学一定要抠，因为他是首先他是最后一个玩家。对， close action， 但是这比赛方面你不会去考虑就是你的筹码量，你的就是生存下来吗？那、no， 他是短码呀。对啊，但是他还是就是吃了这个玩家的三分之一，对，四分之一左右，四分之一的筹码。你但是基于数学上这里要call，因为你首先你已经进去了，然后你有两个 anti， 你有一个 anti 在里面，四千的 anti 在里面，然后同时这里面有一个五人桌，有六个 anti 的底池，六个 anti 那四六二十四已经两万四，加上他的就是后手三万多，你只要去补一个三万去看一个就说六加看一个十万底池。那你的盈率只要有30%几，那你盈率30%几的话，你可以看到勾七一定勾七有没有在这个 range？ 有，一定有，一定有，一定有，对。但是就有时候你会觉得，就算这个牌在这个 range 里面，就是但是也是很难扣。对啊，那你就是被、就是、你就是被心理桎梏了，对对对对，因为你就像去有八二的这种牌扣人家的一个 all in。嗯，那你就是被你的情绪去，就是你怂了，就你必须要有一颗就是绝对忠诚于你的体系，忠诚于你的数学的一个就是一个执行力。我们可以查一下，就勾七 O 在怎样一个位置。好，这边我们看见红桌上有五位玩家。现在进入翻牌后，暂时是一个22000的底池，现在这边出来是 A 圈九。嗯，那勾七 O 是在勾七 O 面对一个前40%的牌，它有34.76%的盈率，所以在这个范围里，在这个范围里。但是你不会觉得、边缘了点，对吗？对，边缘了一点，因为他真的可以推出来40%吗？我是有这个，肯定有，肯定有，肯定有，他当时这个满量一定是有40%的，一定是有40%。即使是面对前8%一个很紧窄的 range，他也是有31.57%的盈率。对，那这短盘真的就是，对。因为你31.57%的盈利，你的确在刚刚那个赔率下就可以 call 了嘛，3万你去看一个10多万的底池嘛，差不多是一个正好在边缘策略上。那我怕这些观众们听你解说之外，他们会call 很多是吗？对对对，就什么勾六勾七都哦一口。但是你首先你要知道这样子一个 call 是一个什么样的意义，不是说啊你这里。我即使落后我也要 call， 好像我要怎么样，但是你要算懂，对，就是说你要精算一遍，你要有这样子一个算过的过程之后，你才能说我这个 call 我是理直气壮的，我告诉你基于数学我要 call， 但你既然 call 了这个，那你就是在你强的情况下你要去剥削别人，你 call 的同时你要做相应的 race， 你要做相应的就是其他的平衡，你不能说我只记得了我这里要 call，然后别的地方我不记得去剥削别人，我不记得我要去 race all in， 我不记得我要拿一些牌去 squeeze， 那你这个 call 的意义就没有。
所以说你在学哪些牌要 call 必 call 的同时，你必须要有哪些牌要 raise， 哪些牌要去挤压别人，这才是真正一个完整的体系。就像我们学说话而言，不能说我只学这样一两句就是没有用啊。是，我们是学一种语言，就是整个所有的字都得学嘛。那这边我们可以看见，就是 Ben Lam 拿了三条九，然后呢对上 Ivan 六，他是 A 九的牌，又是可以买后门花。对。然后打了一个 All In。三条九对于高低两队。好，这里合牌一张圈。那 Ben Lam 顺利拿下底池。对，好了，又一位玩家被淘汰，他的帽子是 WSOP 的那个帽子，是 WSOP 的举办地点。顺带一提，今年也是 WSOP 50周年的一个，对，在维尔，对，纪念日。他好像也办了一些就是比较特殊的赛，对，特殊的赛事。我是很欣慰看到这样的情况，就是说传统的一些大型赛事有更好的延续，人越来越多，然后还有一些像传奇扑克这样的新兴的一些赛事举办方，然后去做一些相应的大的赛事啊，去吸引更多的观众，因为这个行当需要新鲜的血液。对，传奇扑克有好的一点就是说有很多观众，他们想看的那些，对，他们会听，他们会听观众们就是想要什么，然后呢去给大家做一些这样的视频。对，和受众的互相的沟通比较好。对对，这里可以看到，你看前置位都是很谨慎的做很多的 limp， 可以 limp 很多的牌，像 17S 这种牌也是在 limp 的范围里面。796，那庄位玩家是拿到两对，但在多人底池里面这样子一个两对，目前来说它的优势不大。因为对付太多对手，有太多需要就是防备的。对，因为这个面我们会说是非常湿的一个面。对，就因为大家都有奥子，大家都有奥子。顺花面，他这里是跟注，两队只是跟注，打得非常的谨慎，出现了一张草花 Ace。值得注意的是，这里是 Ace 可以当五的哦。所以这里如果任何一个玩家手里面有一张八的话，是已经成顺了。这也是两位玩家防备的点，因为在这个 board 上面，双方的 range 里面都有很多大量的八。Ivan 他在这边，他是做一个 bluff。对，因为在 turn 上没有动的话，对手有八的概率比较低。对手是在后置位，有八是要开枪的。对。那我看见就是两队，两掉了，然后阿文顺利拿下。我觉得这位玩家他可能这个两队他处理的过于谨慎了点。不过这也可以理解，因为这是一个多人底池。很多时候我们会觉得这个玩家就是把更好的牌 fold 了，他是不是打得很差，是至于，但是我们不能这么想，因为你不能只看一手牌，其次就是说在他的系统里面可能就是他系统里面该输的，但是他系统里面可能更多该赢的你看不到。对对，而且每个人对牌有自己的理解，就说我是觉得在每个人的级别里面你没有资格去评论别人，你要跟我说我打得差可以，你坐下来坐到这张桌子上跟我说，你也花这个25万港币买入，你花了这个钱坐到我下家，你再跟我说，哎，你刚刚这个牌处理的不太好。对，你可以这么说，但即使你花了这个钱，你这样说也很不太礼貌，而且你真的不知道对手是不是忠实的在
执行自己的系统。这个面发的大家都不太了解，因为多人底是真的都不知道自己大不大。嗯，那这边勾勾有中了三条。对，但是九九现在是有胜子，但是你会发现在多人底池的面上，他勾勾仍然是有领先优势的。对，就是因为他仍然有很多就是攻对面的奥子。这里三条勾在这里做一个下注。Mikita 在思考。他这里思考的一个点就是包括了一个点，就是如果出了张九的话，他可不可以打掉对手很多的 value， 隐含赔率比较高。因为出了九的话，他有一个上顺 K 的一个就是坚果顺的面，啊，对手如果没有像没有现在没有 K9 这手牌，是很难去反超，并且他一旦有9会支付他很多。我他不知道的是，两张9都已经在，对，就已经被人捏掉了。那这边 Michael Watson 他会做什么决定呢？对，他选择做 All In。嗯。值得一提的是，你看K 圈这手牌顶对也是不错的，嗯，啊，他是秒 call， 那这里只能 fold 掉了。K 圈是知道自己一定是不大，并且二子肯定是被捏掉了。当两家底池的时候，顺子就还 OK 了，但也是六四开而已。好。啊，这里我们看见 Michael Watson 成功的翻倍，对，成功的不止翻倍，这是一个多人底池，对，赢了18万2千的比赛，积分，对。这边 Ivan 拿到了 A 勾，他积分现在是124,000。嗯，跟住4000。那前置位他们都，我发现他们，这些顶层玩家的系统还是几乎是差不多的，对，都是一样，在前置位不会做过多的激进动作。对，你看他们喜欢，对对 ，limp 八到半，就是 limp 8到25或者 limp 8到30，对的一些范围。就算他们是激进的玩家，他们也是做同样的选择。对，因为他们不需要在翻前把底池造很大。对，这边我们看见 Fish， Bezakowski 他是拿到就是买花。对 ，A8方片。然后又有中对。中对。对。这手牌力很强很强了已经。但90也是不会 fold 的。7、8、2对，就是一个战斗面。7、8、2对，知道他这个时候大概率是领先的，大概率是领先的，因为他这里除了输少量的KK， 而且翻牌前没有激进动作的话，他可以判断 KK 在这四家玩家里面的概率较低。嗯哼，这个面上没有天顺，没有天花面，他的7、8、2对目前还是一个领先的状态。这里屏幕显示是出现一点失误吗？这里没有看到那手七八。
啊，这边我们看这 fish 再做了一个 raise 45,000筹码。那他这意思就是跟对方说，我们差不多打完了，我不是不可能这里加注 fold 掉的。如果这个面上没有方片，就没有两张方片的话，我这里90是不会想的，就是，就是第单秒 all in。在这个面上90是一定不想的。他现在想就是在想，如果对方同时手里有两张方片的话，我可能两头顺就不是那么强悍了，因为方片六和方片勾都不是我的奥子，那他这里应该是走不掉了。那他选择跟住，对，还是要选择 all in。哎，那刚刚那手，那刚刚那手七八是可能是屏幕失误吗？哦，方片九到了。还好了，不是方，还好不是方片勾。现在 fish 它是非常的定心啊，因为同花在这里在短牌里面是几乎很难超越的牌，特别是他手里有张方片 ace 纳子花。他选择过牌，隐藏牌力，对，让对方再看一张，勾六，啊，没有。那这里应该对手如果这里不偷的话是很难去索取 value 了呗。他如果在前置位选择 check 的话很难会支付给 fish 的 river bet。 就看他这里如何选择了。Fish现在的心理可能就是你别装淡定了，快点偷，快点偷。啊 ，check。Michael Watson 他一般都是比较谨慎的玩家。他这里 check 的话，估计是不太会支付给河牌了。这个底池应该就是锁定在110,000了，有点可惜。那我们看这边，Better Salkowski 他会下注多少呢？直接全下。他直接全下。对，他就是想，对手如果有东西 call 就是 call 了，如果没有就算了。打个超 value。对对对。打得很好，这个全下，我们是上帝视角看到对手没有东西支付，但这里他的全下在这个顺花面上其实是有顺花两高张的面上其实是有很多的，就是说我好像是在拿这个惊悚的牌面去吓你，去 bluff 你，可能会对手正好撞到一手对手有好的牌，可能会很艰难的支付他。因为短牌在你看不见对手的情况，看不见对手牌的情况下的时候，你很难去判断对手的范围，他对手有可能真的有一手前置位很强的范围等着你 check call， 是等着 check call。 对 65。 那这边我们看见是蓝桌上有一个 all in call， 然后呢这边是勾十对上 A10。 勾十被 A10 主导了，但也是凑巧正好被主导，像勾十这手牌还我还说过很强很强，那即使发了对方的踢脚他还是有圈的，对，还是有的脚。就勾十这手牌就是勾十这手牌就是永远不会就是太落后对吧，就永远不会在 flop 直接打到我没有奥子，对对，不可能，就是没有 draw 总是会可以买一些牌。对对对，这手牌强就强在就是这个牌强就强在一定就 flop 打出来拉出来一定是有的叫的，整副牌36张牌就是去掉你的牌和对方牌你剩下的牌给你挑挑一个 flop 你都很难挑到就是跟我完全没关系。真的真的，所以说如果短牌以后发展出来有更多的深筹码的玩法的话，
勾十手牌的价值可能会比现在还要更大，远远加强。因为像这种超强结构牌，在一个游戏里的超强结构牌是筹码越深的情况下，你的价值越高。像如果有玩，就是假设玩的是500个 NT 的，就是平均筹码，那勾十这手牌可能就强到离谱，人家可能更愿意在翻前跟你做用勾十打一个400的底池，也不愿意用 KK 跟你玩这样子。回到红桌 ，A 勾在 UTG 选择 limp， 然后 K 八也 limp。像有人就会问，为什么八九这里就是很强的牌，但六七就不行？因为八九有一个5 6 7 8 9，就 A 六七八九的一个下顺买满，但是六七的话它只能买上顺，因为六七的话就是你只能。A 五六七八九，它就没有四嘛，就 A 下面没有了，那你就少了一组顺子。而且六七这两张牌也是在绝对牌力上比较弱，所以这手牌是比较差的牌。那这边我们看见就是发出来是 A 全八，然后呢这边 Petergalski 跟 Wei Lim 他们两个人都有中挺对。嗯。选择下注。好，是一个 check raise all in。哦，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他拿筹码的姿势来说，他可能是有一点，肢体上的松懈。嗯。毕竟，在这样子一个 level 上，他连续的撞到，Mikita 的一些压制啊，这是真的会有一点郁闷。啊，这个时候还能保持这样子一个，就是说一个继续游戏性，也是说排手每个职业排手他都必须去保持他的心态，是必修课。哎，我发现他长得还挺帅的，就好。威林。对对。我一直以为他是从香港来的外教，因为他那个穿着方面都是一直看起来像。我会觉得他是韩国的。是吗？但是后来才知道他是马来西亚的。啊。短牌的短桌，非常的有意思。UTG 拿到了 A7， 选择平跟啊，勾勾也继续选择平跟。对，所以看到在长牌里面很强的牌力，在这里面在前置位都只能做这样的动作，因为大家都知道，在前置位你激进的做一些 race 是很容易。就是被反噬的，在前置位如果你打得太冒进，长期以来是输超多。在我的系统里面，前置位是只开前8%，就是 A 圈加的牌力。那我们看见这边 Petergalski 他做了一个很激进的加注，他在庄位选择用 K6 的牌加注到了30000。对，这就是庄位的优势，对吧？对对。因为我觉得勾勾在这边也挺难受的，难受归难受，但是选择了 call， 但他的勾勾对上 K6 也不是非常非常的碾压，在对方击中了6且被盖帽的情况下，啊，勾勾这样就挺难打的了，在没有位置的情况下。现在有两张牌比勾勾都大，在桌面上。他这个时候，这个面对于勾勾来说非常的不是很舒服了。他这里 check。那这边他会利用就是出来个 A， 对，可以位置优势一定是去下注的。
勾勾这里非常难受，选择放弃。这就是为什么说，你看在庄位，你可以拿很大很大一个 range 的牌，是，对，很大一个 range 的牌去做 squeeze， 这就是因为你的位置优势真的很大，在挡牌里面。还要暗暗给自己鼓气，终于赢了你。输了一整天了。对，输了一整天，终于把你打飞一次。他这里如果勾勾 check call， 然后 river 又 check call， 把他打赢的话，可能会觉得哇，就 so sick 就感觉。所以你看，勾勾这样一手很强的牌，被勾 K 六这样 K 六杂色这样很差的牌，去通过一个翻后的游戏性，他没有防守住自己的权益，这就是位置在牌桌上的绝对体现。这也是为什么他勾勾在前位 limp， 而 K 六在庄位可以很肆无忌惮的去做一个大的加注。好，大家都没有击中，但是六九这里还是有一些顺子的交。几乎是五五开，那他这里 A 圈两高张，选择在没有位置的情况下防守，好 turn 上到了。我们可以看见，现在 Petrogalski 他是中了顶对。像这样子一个双花攻对面是一个操作面。那我们看着这边 Ben Lam 他选择下注三万，那这边 Petrogalski 他有选择 call。 他选择加注吗？他应该是选择，应该是有选择加注吧，他拿了一个红色的筹码。 OK， 好像选择加注到六万吧，他选择了一个红色的筹码。 对，那红色的筹码是，红色筹码是几万？五万吗？应该有可能是五万吧。然后现在让 Ben Lam 考虑。他选择 call。这后排他的一定有趣的哈。call 到了顺子哎。对。call 到了顺子。他这里如果顺子不到，我觉得他原本想的是利用位置优势在合牌，因为这个底池之前还比较控制得住。打得比较的奇怪。然后合牌两个人都过了牌。打得比较奇怪。这手牌我有点没有看懂他。他可能是想要就是操作，他原本是想要操作对手，对，就眼识眼葫芦，在合牌去打一个重注去操作对手，有可能对手有点解读，会觉得可以吃操作，但是合牌忽然有了 showdown value， 他又怕葫芦，我觉得我的理解下来是这样子一个思路，是这样的吗？他准备做一个 check call。 对，挺有趣的，对，他自己也在有点好像有点哎，我刚刚在干了什么？我刚干了什么？但我收获了。希望刚才就是直播是放另外一组。好，这边我们看见 Ben Lam 拿到 AA， 他加速到两万二，但两万二没有办法得到支付了。好，我们切回了蓝桌。他们又饿了。哇，时间真的过得好快啊。对对，我现在已经8:15在这里。打牌是一个需要耐性，然后你会发现不知不觉你在牌桌上你的时间就过了。对，所以耐性很重要，很重要。Asparagus dumplingand the seasonal vegetables with garlic.
那这里我们看见 Isaac Haxton 他中了三条、而且是三条的顶踢脚，所以他不是很怕九十以外的其他十。在这个面上他基本可以确定自己是领先的。Greenwood 是利用位置优势，在击中对子的情况下跟住了对手一条街。这是一手勉强能防守的牌，如果他是在前置位的话估计是不会做 check call 的这个动作的。那我们这边看见 Haxton 继续下注这里的追枪，那么 Greenwood 这里要考虑的就是对手是否是在 value， 基本确定对手是在做一个 value bet 的话他这里是一个 easy fold，因为圈九实在是赢不了太多的东西，甚至连 bluff 的组合都不赢太多，因为即使对方是 bluff， 对方还是有很高的权益在这个面上。这个面上像勾啊像八一些 miss 掉的东西都是有一些后门概念的。对，所以他拿这手牌去追去 call 别人第二条街是是不可能的做法。很明智的选择放弃。一个优秀的牌手就是经常能在自己陷入一个非常复杂且难处理的情况之前就让自己脱身出去。对，而很多就是可能不是特别好的玩家，他会选择不知不觉就打到这个地步了，然后就打套池了。是因为如果他 call 转牌的话，然后河牌没有发出很危险的牌，他是不是现在又要做 call 一个河牌的下注了？对对对对，他这里选择了在 hijack limp 圈圈。庄位也是 A 十没有去做一个 squeeze 啊。都蛮凑巧的。这里是一个 call。圈圈就比较难受了，因为能在这个 flop call 到他五千的。牌型他也不赢了，可以看到他这里怎么处理。他选择继续下注，对，他选择追第二枪。那他这样选择继续下注，把问题抛给了对手，对手选择了 call。那他可不可以下第三枪呢？在这个面上，第三枪的话，要打个 all in， 是 all in， 对。对。对手会很难很难 call， 他一定是知道这里是弱了，这里一定是弱了，因为 A K 都比他大，勾也有 repeat。所以在 flop call 他的任何东西他都已经，他这里只能考虑全下偷或者是放弃这个底池 check 放弃了。好，这边 flink 他拿下不错的底注，对，是一共是56000。拿下了，赢了3万1。是，对。Greenwood 的兄弟，男人就男人在，不只是他们长得像，而且他们的发型和那个就胡须也很像，都是这个一样的造型。对对，这个模子里面刻出来，刻出来的。我在巴哈马就把他们俩认错了，我就我跟 Luke 说，我们又捉一捉了。然后我跟他聊了很多，才发现，哎呀，这好像是 Sam， 对不对？没有，我跟 Luke 说的，我以为是 Sam， 以为是 Sam， 对对。然后我发现很多我说的梗他接不上。而且我后面才就打了两圈牌，我才发现哦，原来是这样，认错了。对，这应该对他们来说是挺愉快的，经常的，经常对。
所以他也没有指出来，因为他可能习惯了这种情况。习惯了，对。好，这边我感觉 Flink 在 cut off 的位置拿上 KK。好亮，直接拿，然后 all in， 直接 all in， 那 call 不动了，这两个玩家的手牌都不支持去 call 这样子一个 all in。我们现在是要长盲了，对，现在是3K 6K 的盲注。我们现在在济州岛传奇扑克，然后做解说的是 Selena 跟阿童。Greenwood 在 UT 级拿到了勾圈，选择 limp。It's six, no? No, next hand. Next hand. Hijack 为这里拿到了 K 圈，这三手牌都是互相冲突、互相压制的。H 也选择跟进，你会发现他们有大量的跟进。对。这好像十七杂色这手牌实在是有点太差了，所以没有办法去做一个大的 squeeze。啊，这边就是我们看见好像整桌都有进入这个底池。啊，对。然后这个底池除了 A7 之外，好像都有关，而且大部分是就很强关联。那我看，甚至可以说大家的现在。优势都不大，因为两个没关联的玩，就是相对手牌比较弱的玩家有位置优势。是，然后在这个面上，就是有人中顺的可能性也挺大的。对，就是这边圈九的牌什么的都有可能跟进来。对，但他两队这里还是需要 call。我们看见这边 Devoris 他选择下注6000，然后呢被 Flick 直接 raise 到22000。对，顶对买两头顺，在他的视野里这个牌是非常强的，但他不知道，对，但他不知道他面对的两个对手也是非常有关联。啊，在没有位置优势的情况下 ，Greenwood 是弃掉了他的勾圈。所以他是无可奈何的被剥削了，因为这是一个三人底池，如果你选择去跟注，或者说你选择进入这个 pot 的话，无法避免是要跟其中一家打光，是，应该是无法避免要跟其中一家打光。对，我们在这边可以看见，就是 K 勾，就算是顶两对，他的胜牌率只有44%，然后呢 K 圈倒是比他更高一点，对吧？对，那就直接转牌上有发出来。对，那这就是为什么他的 K 圈的胜牌率比较高，因为有太多 outs 了，太多 outs。对，他有很多 outs。对，那这边我们看见就是他的是89%了，现在。嗯，因为两头顺重顶对买两头顺的确是非常强，非常非常强。甚至面对一个对手顶两对跟他的顶对是一样的情况下，他的圈踢脚还是 outs。那这里 Flink 他下注16000，打的不大，也是为了留住对手更多的牌型。因为如果他打太大的话，可能两队也 call 不动他的，甚至三条都不一定能 call 很大的牌力。是，他的16000就是给了对手一个，又是一个比较边缘的一个注码。对，因为有时候你会拿着 K 勾的牌，哦，只有16000，那我扣了吧。对。现在 K 勾它麻烦还是蛮大的。
这里如果他解读对手是带 value 的话，那他就是要去奔攻队去了。他选择 call 一条街。Check. Dvoris 合牌，继续 check。啊 ，Flink 他下了全压，对 ，All in， 这里应该是 four， 应该是一个 four 牌，没办法 call 了，这里没办法 call 了。对手这里 All in 的话，能支付他的牌型真的是寥寥无几。只有打得差的顶 set A 吧，嗯，可能哦，就是他这样子几乎是不会被比他差的牌跟住的，所以我会倾向于就是打 value 一点，就是对打小一点，三万五三万六的这种，可能更低，可能更低，因为这个桌子都是优秀玩家，嗯，他打 all in 就是指望对方不相信他，嗯，因为他也知道这个牌型这个面对方很难有比他弱的牌去 call 他了。他只能期望对方来抓机，对，做一个弹起的 call，嗯，对对对，所以极限一点。你看九十这手牌在这里又得到了两头胜的机会，并且你可以看到这里九十是比顶对大踢脚更多的赢率。好，收到就到，对，马上就出，对，发出。那 Peter Galski 他用顶对这里继续，他有做下注。啊，这里的话，我觉得这个下注他在 flop 没有下注，在 turn 上出七的时候下注很危险，因为这个面上，不只是九十这手牌，有太多，嗯，因为他有太多勾十这手牌、勾圈这手牌赢不了的东西。然后 Ben 他就选择跟住，选择跟住，埋伏了一手。这里是要吃 race 啦。That was my bet, right? My turn. So same. Okay. 好，他说他下注是跟拽牌一样大小，一万五。这里九十要考虑的就是我 race 多少，对方能支付呢？对手在。转牌和合牌下了两条街的情况下，展现了很强的牌力，其实是远比他手上的勾圈要强，所以可能要吃一个大 race， 可能是十多万吧，两万，有个六万四，六万四，哦，这个两万，这个红色是两万五的，两万五的牌，对。对，那这样子的话，前一手牌就是那个玩家是下注了三个五千的，就是一万五被 raise 到三万，做了一个 mini raise。对。然后当时那个屏幕显示是有一些小。哦，他不是三万被加到六万。对。对，是一万五被加到三万。所以那个淡黄色的筹码是一千，然后黄黑相间的筹码是五千，红白红灰相间的筹码是两万五。call 了，哦，这里是，这里 ban lamb 得到了很大的价值。对对对，他这里可能是由于天被 fish 压制，这里做出了一个错误的跟注。那我们